好，生词短语看完之后，我们来看课文部分。首先看一下第一段，第一段第一句话说 ：“Insurance companies are normally willing to insure anything。”他这个保险公司啊，通常情况下呢，愿意给任何东西来投保，只要你掏钱，哎，我何乐而不为呢？这个 insurance 就是咱们刚才生词里看到 insure 它的名词形式，就是保险这个名词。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insurance。这个名词构成的一些习语特别多，咱们看一些常见的。像本文中用 insurance company 就是保险公司，同样的我们生活中常见的 insurance agent 或 insurance broker 叫保险经纪人，就是那些卖保险的人。这个 agent broker 可以表示这个经纪人掮客。来，我们再读一下这个词 insurance agent insurance broker 叫保险经纪人，就卖保险的。还像Insurance policy， 注意这不要翻译成保险政策，要翻译成保单，就给我们这个要填写的这个保单。这个 policy 在这是单句的意思，我们读一下 insurance policy， 注意这是保险单啊。还有呢，我们说保险费，你要交的保险费，我们大声读一下 insurance premium， insurance premium 就每年给保险公司交的这个保费，保险费叫 premium 啊。还有跟它常见的，我们说三险一金，比如说 medical care insurance。叫医疗保险，有公司给员工上的，对吧？还有呢，像 endowment insurance 叫养老保险，这 endowment insurance 叫养老保险，养老险。我们大声读一下 endowment insurance， endowment insurance。哎，还有什么呢？还有我们那个 unemployment insurance， 这个都知道了，叫失业保险，失业险，对吧？还有像 housing fund， 这个叫住房公积金，哎，刚好是三险一金，医疗保险。养老保险、失业保险，还有 housing fund， 就住房公积金，还有很多很多跟它类似的保险，比如说我们说这个 social insurance 叫社会保险， personal insurance 叫私人保险，个人上的保险，那么 commercial insurance 叫商业保险，对吧？那么 life insurance 叫人寿保险，这都可以说，那跟它构成这名词短语。还有像 accident insurance 叫意外伤害保险，出事故了，保险公司来赔偿。还有呢 travel insurance 叫旅行保险，就在旅行中出事了，保险公司赔偿。还有呢 fire insurance 叫火险，着火了他赔钱。那 car insurance 车险，车撞车了剐蹭一下，保险公司赔钱，等等等等，这都可以用 insurance。 看保险确实在生活中无孔不入，每个人都离不开这个保险。好，再回到本文中，他说保险公司怎么样 normally 注意有两个意思，在这儿不翻译成正常，它不是正常，而是表示通常一般情况下，它有两个意思。第一个意思翻译成 normally， 翻译成 usually 就是通常，在正常情况下通常都怎么怎么样。比如说 the journey normally takes about 2 hours， 这个旅行通常呢大概得需要2小时左右，就在正常情况下呢，通常一般来说是2小时。本文中也是，保险公司一般来说愿意给每个东西上保险。但第二个意思呢，就是 normal 的副词形式直接翻译成 in a normal way， 叫正常地，正常非异常地。来，我们看例子 her heart is beating normally， 这个女人心脏跳动正常， 心跳正常，没有这心律不齐的现象，心跳正常。但是本文中是通常，就一般来说他一般来说呢，愿意给任何东西上保险。insure 咱们讲了，这个及物动词给某个东西上保险。好，下面一句话说 ，insuring public or private property is a standard practice in most countries in the world。他给一些公家的或者私人的财物，那么上保险呢，是一个在世界各地大多数国家的一个正常的业务，正常的做法，就是一个标准做法。那一般都是给财产上保险。这个 public or private， 后面跟 property 表示泛指财产，但这个词表示泛指财产是不可数名词。咱们回顾一下32课生词中讲过，我们回顾一下泛指财产。泛指人的财产可以用 possessions 或者 property 表示财产财物，无论是动产还是不动产都可以。但 possession 这个词习惯用复数，但 property 表示财产泛指的时候一定是不可数的。我们大声分别读一下 possessions property。好，有这个意思。但是财产里往往有动产和不动产，咱们先看不动产。不动产可以用 property 或者 real estate， 一定都是不可数的，就连房带地放在一块，这个不动产。你看 property 一身兼二职，它既可以泛指财产，也可以表示不动产，在本文中当然是财产的意思。我分别再读一下不动产 property，
real estate， 但都是不可数名词、啊、还有一种就动产，就随身能带走的财物，金银细软呐、啊，什么衣服啊，什么现金呐、啊，等等等等，我们叫 belongings 或者 things， 口语中用 things 更常见一些，这个也习惯用复数，我们大家来读一下 belongings， things， 这个习惯用复数，这表示这个动产能带走的东西。本文中泛指用 property 不可数，完全正确。那么他说什么呢？ It's a standard practice， 是一个标准的做法或者标准的正常的业务。这个 standard 就标准的， practice 咱们在23课就见过，它可表示惯例、习惯性的做法，或者翻译成习俗、风俗都行。叫习俗、惯例、习惯性的做法，就大多数人或大多数公司都这么做，习惯性的做法，那就是这个很标准的做法、啊、这个我们回顾一下23课里边114页第5行到第7行114页第5到第7行。On the other hand, your stomach would turn at the idea of frying potatoes with animal fat, the normally accepted practice in many northern countries. 还记得吧？在另一方面呢，你只要一有用动物油炸土豆，的这个念头，马上胃口就觉得很恶心，要吐。而动物油炸土豆呢，在很多北欧的国家是一个广为被接受的一个习俗，一个惯例，大家都这么做。Practice， 你看习惯性的做法，对，可以这么来说。大多数国家那给财产上保险是正常的。后面说了 ，If, however, you were holding an open-air garden party or a fete, it would be equally possible to insure yourself in the event of bad weather. 他然而呢，还有一种呢比较特殊的保险，你不一定给财产上保险了。咱们看这保险怎么回事，先看个语法成分的分析。那么在这个前面这个黄颜色的前两行到 fete 这是结束，这明显是一个条件状语从句。如果这 however 是个插入语结构，如果呢你正在举行一个这个露天的一个这个公园里的 party， 或者开一个游园会或义卖会的话，为什么用 you were 呢？这是虚拟去，因为你没有在开这个会嘛。对，那么虚拟去是与现在，假如说你现在要做这个事的话，与现在事实相反，咱们前面刚刚讲过呀，对吧？那么在42课说过，那么从句中用一般过去式 be 动词用 were， 我们看到了吧，主句中呢应用 would should could might 加动词原形，这用的是 would，主句中用的是 would， it would， 对吧？ It would be equally possible 是句的主句、啊、但是前面这 it 呢是形式主语，什么将是同样可能的呢？是平等的可能的呢？就后面这动词不定式呗。这个从 to 开始到句子结束，这黄颜色的是主句中的真正主语，用动词不定式做真正主语，就是给你自己上保险。这个就万一呢，如果出现好坏天气的话呢，哎，要给你自己上保险。天气不好，这个东西被取消了，那你筹备的费用和精力不都白费了吗？这时候没关系，保险公司给你赔钱。这个时候当然也还得交一笔保费。这个呢，就并不是那种正常做法了。天气不好，你也得赔我钱。哎，这是一种特殊的一种保险。好，在这里我们先看一看这个 holding an open air garden party， 叫 open air， 我们看叫户外的、露天的。open air 也可以读成 outdoor， 叫户外的、露天的，注意重音啊。来，我们先读第一次。Open air, open air， 这一定要连读，不要读 open air， 不对啊，连读 open air。好，再读一下形容词，注意这个形容词重音在前面 ，outdoor， outdoor， 叫户外的或者露天的。比如说 ，an open air concert， 一个露天音乐会 ；an open air swimming pool， 一个露天的泳池。当然，这个地方都可以换成 outdoor concert， outdoor swimming pool 都可以叫露天的、啊，但是还有一个搭配做状语来用，你看这是形容词，我们可以当副词短语，表示在露天或露天地怎么怎么样。我分别用这几个，大家注意重音啊。先读第一个 ，in the open air。in the open air， 这是介词短语当状语。还有后面那个词，注意 outdoor 形容词重音在前面，但后面加了 s 之后变成副词，重音一定后移，大声读一下 outdoors。outdoors 这个 door 这个地方重音，是重音在里面 outdoors。或读后面这段语 out of doors， out of doors， 在户外，在露天。比如说 the wedding was held in the open air， 这个婚礼是在露天举行的，或者 the wedding was held outdoors， the wedding was held out of doors 都行，这是在户外，在露天。注意这个 outdoor 和 outdoors 的重音不一样。那么室内的或者在室内非常简单，我们用这组词就好了，我们大声先读一下室内的，注意重音 indoor。Indoor， 同样的 ，an indoor concert， 一个室内音乐会。来，再读一下，在房间内部的，在室内地这个副词，重音后移 ，indoors，indoors，
室内，不是城市的室，是房间那个室啊，在房间内部的。同样，这婚礼在房间内部举行的。The wedding was held indoors. 注意这个 indoor， 注意在前面，但 indoors 重音后移，跟那个 outdoors 就是类似的。好，那么如果你举行一个露天的，这形容词 open air 来，一个 garden party 花园的一个聚会，或者是 a fete 这个可能大家就觉得稍微陌生一点，咱们看解释，叫游园会或义卖会，看看英文解释。那它是个 British English， 是英式英语，在美国人见的比较少一些。那 an outdoor event， 一个户外的这么一个活动是干嘛的呢？ Where there are competitions， 有很多一些比赛呀，比如说猜谜语啊，一些比赛等等等，还有 things to eat and drink， 还有东西来吃和喝。那 usually organized to get money， 经常被组织起来呢，是为了获得一些钱。就义卖会，我们这个整个获得这个收入呢，我们可能捐给某个慈善组织。所以游园会或者义卖会，户外的活动里边很多是猜谜的一些节目啊，有吃喝，但你掏钱买了，挣的钱呢是捐给某一个这个活动或者捐给某个组织，就游园会、义卖会，这叫 fete。好了，怎么样呢？ It would be equally possible. 一个 would 我们说了是虚拟句啊，这同样是可能的，是什么呢？ Insure yourself， 给你自己上保险。这是为什么呢？万一要是天气不好的话，万一这个习语必须记住。这两个搭配是完全一样的 ，in the event of， 还有 in case of， 但是第一个加定冠词的，第二个没有，没办法，看一个记一个，背下来就好了。我们大声来读一下，不要读 in the event， 哎，元音开头，元音前面的要读成 d， 对吧？我们大声来背。In the event of， in the event of， 再读第二个 ，in case of， in case of， 叫万一某个不好的事发生。看个简单例子 ，The party will be held indoors in the event of rain or in case of rain。 万一下雨的话，我们这个聚会在室内举行，房子内部。刚刚见过室内的叫读成 indoors， 这是副词的重音在后面，对吧？万一下雨的话 ，in the event of 或 in case of rain 就好了。这万一某个不好的情况发生，那么同时记我们的 event 还有一个特别重要搭配，也是跟 in 搭配，叫 in any event， 它相当于 in any case， 这 case 有类似的搭配，就相当于 come what may， 这个习语叫什么呢？无论如何，无论发生任何事，不管什么事情发生都怎么怎么样，无论怎么样都会如何。我们看个例子， in any event I shall go before Tuesday， 无论如何我周二以前必须走，哪怕天上这个下刀子我也必须去。或者 in any case or come what may I shall go before Tuesday， 表示很坚决的，无论如何都如何如何，无论发生任何事。这是 event 另外一个跟 in 的重点搭配，可以顺便记住。好，那么天气不好的话呢，你这损失保险公司也会赔偿。后面说 needed to say the bigger the risk an insurance company takes the higher the premium you will have to pay，不用说你也能知道，保险公司冒的风险越高，那么你要掏的保险费用自然会越高，能不能赔钱呢？对吧？咱们看个语法成分分析。 Needed to say 是固定一个短语做状语，就不用说你也知道，这个咱们一会儿会复习啊。然后呢，前面黄颜色的可以看到从句了，越怎么样就越如何，两个都是定冠词的加比较级，分别放在所在句子句首。那么这个是，如果用这个顺序的话呢，那前面是从句，后面是主句，前面相当于一个条件，如果要是什么的话就会怎么样。The bigger the risk， 这个风险越大的话，那么这个风险后面那个 an insurance company takes， 这个画横线的部分可以看作嵌套在这前面从句中的一个定语从句修饰先行词的 risk， 就保险公司承担的风险，因为承担风险 take the risk of doing something， 承担做某事 take the risk。那么呢 the higher the premium， 那么这保险费就会越高，什么保险费呢？ you will have to pay， 那个划线部分跟前面划横线部分类似，都是定语从句，它是在主句中的定语从句修饰这个保险费的 premium。 所以大家看到这个从句和主句中呢，它本身就没有谓语动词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 an insurance company takes 是定语从句修饰这个 the risk， 但中间少了一个 be 动词，应该是 the higher the bigger the risk is， 对吧？然后后面的 the higher the premium is或者 higher the premium will be， 那个谓语动词 be 动词也没了，因为后面是定语从句修饰这个 premium， 所以主句中本身是没谓语动词的。为什么没有呢？因为在越怎么样就越如何这个句型中，如果谓语动词是 be 动词，那么 be 动词可以省略，这是咱们第九课飞猫中讲过的知识，咱们一会儿也会复习啊。先看第一个，就是不用说你也能知道，我们多次讲过固定的习语，大声来读一遍 needed to say， needed to say，
只要不用说你也能知道固定习语。咱们复习在第36课见过，咱们看一看第166页16行末尾到第17行。166页16行末尾到第17行。Needless to say, the man's name was Hans Bassmann, and he really was Franz Langlois' brothers. 那么不用说你也能知道，这个人名字确实是汉斯·巴兹曼，并且他的的确确就是弗朗兹失去音信多年的这个兄弟。就不用说你也能知道，就我们能想象得到呗，一般人都能想象到。好，越怎么样就越如何，用定过词的加比较级分别放在两个小分句的句首。我们说了，这个时候前面是从句，后面是主句。那么在前后的句子中一般都可以用一般时，前面用一般现在时，后面还用一般现在时，前面用一般过去时，后面还用一般过去时，是可以的。但是如果在后面的主句中用将来时，但前面从句中一般不用将来时，这个从句就类似于 if 从句如果什么的嘛， if 从句是主将从现嘛，所以如果主句中用将来时，那从句中用一般时表达将来时的含义。主句用一般时，从句一般时，主句将来时，从句还是一般时，这从句不要用这个用将来时，用一般时表示将来时的含义，就前半句。咱们看一个简单例子。The more he gets, the more he wants. 他得到的越多，他想要的就越多。前面是从句，后面是主句。这个句子没有任何省略，也是用正常语序，这没什么说的。前后都是一般现在时，没错，可以。再比如说看这个。The harder you work, the greater progress you will make. 你工作要是越努力的话呢，那么你就会做出更大的这个进步。The harder you work, the greater progress you will make. 你会做出更大的进步。这个里边也没有什么谓语动词省略。那么从句中用一般现在时，主句中用的一般将来时，这是可以的。但从句中千万不能写着 the harder you will work， 这是不行的，因为它从句类似于如果什么的话，类似于 if 从句，它主将从现。那么主句中用一般时也行，主句一般时将来时都可以，我也可以改成 the harder you work, the greater progress you make， 这也是正确的，也是正确的，都可以。这是一般的句子，但是我们再看一看它的一些特殊的变化。我们回顾一下第九课讲过，在越怎么样就越如何这个句型中，后面这个主句有的时候还可以倒装，这个倒装一般都是因为主句的主语太长了，避免头重脚轻，先说谓语把主语放到句末，但是这个倒装不是必须的。从句不能倒装哦，一定是后面这个主句，主语太长时一般可以倒装，但是倒装不倒装也可以，这个倒装不是强迫的。我们看例子。The more socialism spreads, the stronger become the forces of peace. 社会主义散播的越广越大，怎么样呢？那么我们这和平的力量就会变得越强。社会主义散布的越广，你看在这里面是用的是这个一般现在时，主句中呢 the stronger become the forces of peace， 大家注意到主句中明显用了倒装了，为什么呢？因为正常语序是 the stronger the forces of peace become， 对吧？ become 应该是它，这是主语嘛，但这主语 the forces of peace 太长了，为了维持句式平衡用了倒装 become， 这个 become 这个倒装完全不是必须的，完全可以写成 the stronger the forces of peace become，但是这么写就不如这个好，因为它主句太长，倒装呢避免头重脚轻，好，是这么一个情况。另外我们注意，谓语动词如果是 be 动词，就越怎么样就越如何，这个搭配里面谓语动词如果是 be 动词，那么 be 动词还可以省略，这个省略也不是必须的。注意这个省略只在越怎么样就越怎么这个句型，不要推广啊。如果谓语动词 be 动词可以省略，那不省也行。我们看这句子。 The younger the child, the more the child's need to sleep.孩子越小，对睡眠的需要就会越多。大家注意，这个句子前后都没有谓语动词。The younger the child 没谓语 ，the more the child's need to sleep 这 need 是名词，没谓语，省掉什么呢？省掉 be 动词。我们的补充权是 ：the younger the child is 这孩子要是越小的话 ，the more is the child's need to sleep 孩子对睡眠的需要呢就会越多。这后面的 is 为什么用倒装呢？因为这个句子里边主语太长了 ，the child's need to sleep。所以在这儿主句中的倒装好一些，那么孩子对睡眠的需要就会越多。当然主句中用现在时或者用将来时都行，主句用将来时从句不变还用现在时，就 the more will be the child's need to sleep， 这两个都是正确的。那么第一个省略也行，第二个不省也算对，但是在这种情况下咱们省略常见一些，因为英语简洁嘛，能省一般都去掉了。咱们自己做个练习看这句话怎么变啊，它相当于什么，省掉了什么。 The higher the standard of livingThe greater the amount of paper used. 生活水平要是越高的话，那么被消耗掉的纸呢就会越多。
大家注意，这个句子里也没有谓语动词，从句没有，主句也没有。有的是主，那么 use 是吗？ use 不是，为什么？ use 是过去分词，来修饰前面那个值，被消耗掉的值。因为它是谓语动词的话，那么它宾语是什么？没宾语了。use 是使用，得有宾语啊，要名词做宾语没有吗？所以这过去分词修饰名词，它放在一块还是名词短语，省掉什么呢？还是 be 动词，因为只有 be 动词，但是结构才能省略。咱们补充上应该是什么 ？The higher the standard of living is， 生活水平要是越高的话，怎么样呢 ？The greater is the amount of paper used， 那么被消耗掉的纸就会越多。啊，这个还是用倒装好一些，因为被消耗的纸太长了。或者主句将来时也行 ，The greater will be the amount of paper used， 但主句将来时从句不变，还是用一般时，那就好了。那么看本文中省掉的是什么？Needed to say, the bigger the risk an insurance company takes. 这个 an insurance company takes 修饰这个 the risk 的定语从句啊。那么 the risk 要是越大的话，后面少 be 动词。这个危险要是越大的话，然后的保险费就会更高。保险费后面 you will have to pay， 这不就是定语从句吗？修饰这个 premium 嘛。所以后面还是省掉 be 动词了。补充权呢？我们可以用 the bigger the risk an insurance company takes is。这个保险公司这个承担的风险要是越大的话，主句中呢 the higher 还是用这个倒装好一些，因为 the premium you will have to pay 这个主语太长了，名词再加定语从句，用倒装 will be the premium of you will have to pay， 既然后面用将来时了，那前面还用将来时好一些，那你付出的保险费就将会越多，但是主句用将来时从句不变，从句还是 is 就好了啊，所以这个越怎么样就越什么，这个句型中还是这细节比较麻烦啊。这个在第三单元出现了一个比较复杂的这么一个省略，注意这是越怎么样就越怎么的句型，我们在第九课就讲过，今天是有重点知识点的复习，回去可以把第九课视频再看一下。好，这个重点句我们看到这儿，下一句话说 It is not uncommon to hear that a shipping company has made a claim for the cost of salvaging a sunken ship。 他说我们听说啊，一个航运公司为一个打捞沉船这个提出索赔要求，这个并不是什么新鲜事。It is not uncommon， 这个白颜色的这个正体字在这个地方是句子主干结构，说这个东西并不是不常见的事，就是固定搭配叫这不是什么新鲜事。这个 it 呢还是形式主语，真正主语是后面那个 to hear 再加宾语从句，是动词不定式，是真正宾语，从 to 开始一直到句末都是。然后动词不定式里面嵌套了一个宾语从句，听说什么呢？听说一个 shipping company 航运公司怎么样？那么提出索赔要求，后面的画横线的是宾语从句中的目的状语，为了打捞沉船的这个损失而提出索赔要求，这个不是什么新鲜事，这船沉了，我打捞沉船的钱保险公司掏，这个并不新鲜，并不新鲜。这个里边有一个句型，干脆可以直接背起来，对某人来说做某事一点也不新鲜。 It is not uncommon 叫一点也不新鲜，这个搭配得背下来啊，后面可以加 for somebody to do， 本文中没有说对谁来说， for somebody 被省掉了，但你愿意写的话也可以加上，对某人来说做某事这可不是什么新鲜事，不是什么新鲜事，叫 not uncommon， 其实它是个双重否定结构，那固定搭配背下来就行了，说对某人来说做这事不新鲜。 It is not uncommon for students to have bank loans， 学生现在有银行的贷款，这个不是什么新鲜事，很多学生现在也贷款买房买车，这不是新鲜，并不新鲜。 It is not uncommon for Chinese to be given names of popular slogans， 那么对于中国人来说呢，那么被起一个用流行的标语口号当名字，这不是什么新鲜事。这个 slogan 咱们以前造句说过叫标语口号的意思，那中国人名字经常有什么卫东啊，什么建国呀，建设国家，保卫毛泽东，这个什么是什么红军呢、啊？是什么的？用这个当名字，这一点也不新鲜啊。所以呢，对某人来说做某事并不是什么新鲜事。这个搭配可以顺便记住。好，再回到句中，那么听说什么呢 ？A shipping company 叫航运公司，用船来运货的这公司呢？那么 made a claim for something， 这固定搭配，这对某个东西提出索赔要求。claim 表示索赔要求。注意，在这儿不是声称的意思啊。这个词表示索赔要求是第七课讲过的知识的复习，咱们复习一下38页第六行到第八行，38页的第六到第八行，他说 Fortunately for them, the Bank of England has a team called Mutual Ladies, which deal with claims from people who fed their money to a machine or to their dog. 幸运的是对他们来说，这个英格兰银行有这么一个组织叫残钞鉴别组，他们专门处理来自于人们的索赔要求，就是把钱呢或者
放在机器里被毁了，或者把钱喂给狗吃了，那么要银行赔新的东西的 claim 索赔要求。那第三单元更复杂，这进一步看到索赔要求的搭配，叫对某个东西提出索赔要求，叫 make a claim for， 对后面那个东西提出索赔要求，或者更正式可以用动词 file a claim for something， 对某事提出索赔要求，这两个动词都可以，注意 file 在这当动词。还有呢，放弃了对什么的索赔要求，放弃索赔就 drop， 扔掉了，或 waive， 取消了，放弃了都行。drop a claim for 或 waive a claim for， waive 也是放弃的意思，弃权了，放弃这东西了，放弃索赔要求。还有我们说同意或者支持对某人的索赔要求，就 allow a claim for， 同意了对于某事的索赔要求。 uphold 就支持了，法院支持了这个索赔要求。我们再读一下这个词 uphold叫支撑住，支持住，支持对什么索赔要求，甚至还有呢，我说驳回了索赔要求 dismiss 或者 reject a claim for， 说你的索赔要求不合理，法院给你驳回了，扔回去了， reject 或 dismiss a claim 都行，但注意后面介词都加 for， 对什么什么的索赔要求。那么本文中是对什么呢，这个开销的，什么开销， of salvaging a sunken ship。 sunken ship 大家再熟悉不过了，32课一艘沉船就讲过 sunken 表示沉没的，而且这个词只能做定语。 salvage 是拯救东西，在这儿呢打捞沉船，咱们32课讲过。好，那下一句话说 But the claim made by a local authority to recover the cost of salvaging a sunken pie dish must surely be unique。 但是这个东西可就新鲜了，什么东西呢，咱们看看这个英语部分，这个它的句法分析白颜色的依然是句的主干，很短。But the claim must surely be unique。但这个索赔要求肯定，那么是一个独一无二的索赔要求，咱们以前没见过。这个白颜色是句的主干结构。那么这什么索赔要求呢？整个黄颜色的这一大堆都是做后置定语修饰 claim。Made by a local authority。刚才讲了 ，make a claim 提出索赔吗？是被一个当地的这个政府提出的这个索赔要求。这个是什么索赔要求呢？后面还是后置定语 to recover the cost。of salvaging a sunken pie dish， 就是要补偿一个打捞一个沉没的馅饼碟子的这种开销的这个索赔要求，那真是一个独一无二的。这个 to do 依然可以看作后置定语修饰 claim， 要补偿它的 recover， 怎么讲了，弥补什么是损失，把损失找回来了，打捞这个馅饼碟子得请人呢，得掏钱呢，这个损失保险公司给掏。这个索赔要求真是独一无二的，咱们没听说过馅饼碟子掉河里了，打捞这个掏钱怎么回事，这是独一无二的。好，这里面有一个词要复习，就是 authority 这个词。 authority 咱们在这不翻译成权威，而是政府、当局、管理部门。这个词用单数用复数都行，用复数常见一些，用单数也行，用单数更强调这个政府本身，用复数强调政府里的当局者，这个都可以，但是我们都可以直接翻译成政府、当局，单复数都对。咱们复习第30课142页第18行，142页第18行，因为害怕当局，埃里克呢在战争结束之后依然处于隐藏状态，这是30课幽灵之死 The Authorities。 还有讲过不久的第37课170页第6到第7行，170页第6到第7行， It is all too easy to blame the real authority when something does go wrong。 当有些事情出问题的时候呢，我们很容易去责备那些铁路部门、铁路当局，这个用的是复数，用复数强调那些当局那些人，用单数强调政府本身，但是都可以用，都可以用。本文中一个地方政府 a local authority 也是正确的。打捞馅饼碟子这可就新鲜了。那第一段末尾呢，首先先介绍了第一段的介绍大致保险的情况，给财产上保险有，打捞沉船的偶尔也有，但打捞沉没碟子、馅饼碟子这可没听说过。那它是承上启下的这么个句子，引起了下文中为什么打捞这个馅饼碟子，这是引起读者的好奇心，这个写法大家可以借鉴。好，第一段我们跟老师就看到这儿。